本片路线：北市环快市民高架环东大道台62抵达目的。今晚跟巴本兄弟夜骑至瑞芳。上市民高架。骑在后方被挡住了，等他一下。到底是要不要跟上来？它也是害我水温爆高的原因之一。
天气有点不妙啊，竟然在飘雨。有孝子制造机注意安全，只要是交通工具转弯都不要走大车内侧。
到北海岸了，路面潮湿。本来还想去雷达站的说，算了，有骑到车就好了。改天有机会来拍一部好天气的。本片完。